从宏观经济谈到股票金融市场，欢迎大家来到话术的频道。大家好，这期我们再来看储能赛道。这赛道上面的 PCs， 我认为是在电池之后将会在储能产业链上的最大受益者，值得去关注的。什么是 PCs？ 中文叫储能变流器，又称双向储能逆变器，一般应用于并网储能和微网储能等交流储能系统中，连接蓄电池组和电网之间，是实现电能双向转换的装置。双向转换很好理解，就是既可把蓄电池的直流电逆变成交流电，输送给电网或者给交流负荷使用，又可以把电网的交流电整流为直流电，给蓄电池充电，功能可谓是十分重要。储能系统成本中电池占比最高，达到了 60%， 技术壁垒相对最高，最成熟，是该产业链中最大的受益者。其次就是 PCs， 在当前储能电站成本占比 20%， 储能行业远期看潜在空间大，将达 TWH 级别，预期随峰谷电价调整，辅助市场机制建立，储能的经济性将有明显改观，在供给两侧都有可能实现高速发展。远期看，据全球能源互联网合作发展组织预测，2050年全球储能需求将达到 4.1TW， 对应存储电量约500TW。新能源加储能将对电力系统带来深刻的颠覆。电池、PCs 及相关管理系统、系统集成均受益。测算2025年国内用户侧、发电侧、电网侧、5G 领域与国外用户侧对应的储能需求约为110GW。若按储能系统 1.4 元 WH 计算，对应市场空间超1500亿。若在此期间内储能成本进一步下降，预计更多需求将被激发，需求增加对市场空间的影响可能会远超价格下降，届时市场规模有可能接近2000亿元。预计锂电池、钠电池、 PCs、 EMS 等管理系统、储能系统集成企业都受益。话书整理了下面六大龙头储能 PCs 企业。一、上能电器公司参加了第11届中国国际储能大会，并获得了年度中国储能产业最佳 PCs 供应商、年度中国储能产业最佳储能技术创新大奖。上能电器基于光伏逆变器的技术平台优势，完成了多款主流储能变流器机型的研发。公司可提供 1000V、1500V 全系列储能变流器及系统解决方案，适用于发电侧、电网侧、用户侧、微电网等多种场景。二、自科技自主研发的能量管理系统 EMS 储能变流器 PCs 交直流充电桩、防孤岛保护装置等多能物联技术相关系列产品，通过 HZ3000MEMS 能量管理系统先进的控制策略，成功应用在公司园区微电网示范站，可实现储能有序充放、负载精准投切，并在压频稳控、功率分配、消峰填谷、备用容量、后备电源等方面提升园区企业用电体验。三、科士达公司与宁德时代合作成立储能合资公司，从事储能设备相关业务，包括储能系统 PCs、 特殊储能 PAC、 充电桩及光储充一体化相关产品。目前合资公司一期主体建设已基本完成，正在进行储能团队搭建、产线规划、设备购置等准备工作，计划2021年能够正式投产。四、科华数据可以为客户提供多种功率的储能 PCs 及系统解决方案，国内已有多个项目实施，已应用于甘肃 720MWH 网域大规模储能系统项目、华润电力鲤鱼江 12MW 储能火电联合调频项目、印度创新型光储应用示范项目等众多国内外项目。五、智光电器公司储能 PCs 主要用于公司储能系统，在第十届储能国际峰会暨展览会上，智光储能荣获2021年度中国十大储能 PCs 企业。六、星云股份公司储能业务主要面向电网侧储能和储充点一体化充电站，储能变流器系列产品 PCs 为自主研发生产的产品，公司采用订单式生产的方式，
长期保持和下游客户的密切沟通，以保证满足交期要求。该系列产品具有高效率和节能特性，使用多电瓶技术，转换效率高，电流总谐波含量低，可有效提高电能质量。该产品可控制储能电池的充电和放电过程，进行交直流的变换，在无电网情况下可以直接为交流负载供电。今天这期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记得订阅话书，我们下期再会。